有一个人问一个禅师，师父，这个世界上最可怕的是什么？这个法师告诉他说，最可怕的那就是欲望。啊，欲望最可怕，不是死最可怕吗？没有，是欲望。法师告诉了他一个故事，你们知道是什么故事吗？说有一个法师在种树的时候，突然之间挖到一坛金子，他非常的惊恐，啪跑到马路上去，正好跑过去，哎呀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！正好两个人走过来，闲聊着走过来，一看见法师说很可怕，哎，法师啊，什么可怕？哎呀，我挖到了一坛金子啊，太可怕了！这两个人说，法师啊，你有病啊，挖到金子叫可怕？法师说，是的，钱财是很可怕的东西。他们两个人说，哎，你告诉我在哪里啊？那就我刚刚在那里挖的。两个人快速地跑到那个地方去，果然看见了刚刚挖出一点点的坛，一看里面一坛金子，两个人欣喜若狂啊，哈，发达了，发财了。然后如果抱着一坛金子白天去的话太危险，所以这两个人当中有一个人就说了，哎，你这样，你先到村里去弄点吃的，然后呢我在这里等你，到了天黑了我们两个人一起回去。好好好好，一个呢就回村里去弄吃的，一个人呢就在这里等着。等的时候呢，他心想，这么一坛金子我凭什么跟你分呢？他待会儿来啊，我就一棍子把他打死，对不对啊？好了，起歹念。那个回去拿饭的呢又在想了，我凭什么跟他分呢？一坛金子，我给饭里下点药，我毒死他，然后我独吞。好了，饭拿来了之后，刚刚一到，你来了，砰，把那个人打死了。打死之后，他还冲着那个人说了一句话：“对不起，老弟啊，是金子让我这么做的。”然后开心的不得了，金子可以独吞了，肚子饿了，把那个饭的菜呀，呱呱呱全吃了。刚刚吃完没多久，哦，肚子痛了，浑身像火烧火燎一样，知道不对了，中毒了。这个时候他才想起法师说的那句话，金子是多么的可怕，希望你们在人生不要为了钱财害了你们自己的慧命。